会不会是范丞丞呢？对呀，文学的中间会是什么呢？回答什么都有。哎，不能上我的床。好，不能上他床，是谢谢。了解。没有，我都上过他的床啊。等一下。我是突然间耳机听错了吗？没有，我只是去叫他起床而已。公分来讲吧，公分来讲。好，其实，哎，我都猜得到，我觉得。首先，那个我要快乐学长定写的，对不对？我每天都会唱一些歌嘛，然后那个，哎，我觉得中间这个你肯定猜不出来是什么。哇，这好难猜哦，怎么这么难猜？然后那个责任是不是自己写的？不是自己写的。责任是谁写的 ？Justin 写的。哎，是我。谢了。哦，哇！他说：“哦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”然后每天带你们累死累活。那个撩是 Justin 写的吧？对吧？哇，厉害！然后 ，icon 是谁写的？我觉得写得很好，写得很好，满意吗？满意。谁不能满意吗？不能上我的床是谁写的？不能上床。对啊，不能上我的床是谁？小鬼。小鬼吗？我不是写的小鬼吗？小鬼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那个太明显，我没看出来。对吧？是，我觉得是子怡写的。我刚刚以为是子怡写的。我们真的有这样，比如说，哎，但是很巧，在宿舍的时候，到现在为止我还没有上过他的床。但是在我上练习生的时候，就是当时熬夜结束了以后，练舞完了以后，他的我们就当时，然后呢，就有一次发手机说给我玩一下，然后就大家都在玩游戏，然后坤就在玩游戏，然后结果我就冲进坤屋里来，然后就跟他，人家还把他开完了以后，就坐在他床上，我们俩在那打吃鸡，然后他那是唯一的一次没有把我赶下床去，因为他坐下去就算了。破例了，是不是？还是因为玩游戏太投入？就是玩游戏太投入，没有管我。好的，今天呢，我们通过所有成员之间互相的脑内构造的套，好像对他们又有了。